对于女性的乳房而言呢，那么乳头、乳晕，包括乳房的皮肤的颜色呢，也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呢，有一些乳房的疾病呢，可能就会出现乳房皮肤的一个累积，包括那么乳头、乳晕的一些凹陷，那么包括呢，我们乳房皮肤的一些红肿。但是呢，其实单纯乳晕颜色变深呢，并没有什么特别多疾病的一些表现，那么大多数呢是一个生理的状态。因为呢，乳晕的颜色呢可能会和女性激素水平的分泌呢会有一定的相关性，那么包括呢我们在青春期月经来潮之后，那么以及呢我们妊娠哺乳之后呢，我们女性呢乳头乳晕的颜色可能由于激素水平那个变化呢，就可能由原来比如说鲜红粉嫩的一个颜色呢，就发生颜色呢会逐渐加深加重，这其实呢是一个正常的生理的反应。同时呢，女性到了一定的年龄，可能绝经期后呢，那么也是由于年龄的一个变化，激素水平的变化呢，也依然呢会造成呢乳房乳头乳晕的一个乳房的一个松弛，以及呢乳头乳晕颜色的一个加深，这大多数呢都是一个生理的一个激素水平变化的一个正常的反应，与疾病呢并没有什么相关性。但是呢，那么我们要警惕的就是可能呢一些内分泌或者是其他这个部位的一些疾病，包括一些肝病啊或者内分泌的一些失调，可能造成女性激素水平的变化，从而影响到乳晕颜色的一个变化。那么因此呢，我们可能如果那么患者发现这个颜色变化非常明显的时候，也可以进行一个全身的体检，排除乳房外的一个其他的一些疾病。